终于来了，你知道会来。天道轮回，命里无常，该来的总会来。 这是什么地方？我们怎么会在这里？狄仁杰，大唐第一神探，也来看望老夫啦！这老头在耍什么把戏？装神弄鬼！ 是，有话但讲无妨。匪头现世，灾厄将至，大唐气数已尽。一派胡言！难怪天后将你囚禁在此。狄仁杰，你可清楚，你要打开的是一扇本应尘封的大门，门后之物岂止万分凶险？ 门后为何物？你心中早有答案，又何必再问？装神弄鬼！既然你有如此能力，告诉本官，此案凶手是谁？怎么回事？这水怎么沸起来了？ 小气，逃脱你！风别说，怎么回事？ 该来的还是来了，这是老夫唯一能做的事了。八方威神，伏命降临。 什么玄机？若非头，我是方术所获，又是何物所为啊？虚实难辨，眼见为实，要隐藏后招，看来幕后之人远超我们的想象。 匪头为何不杀我们？此案之鬼，恐怕会超乎我们所有人的想象。